大家好，上一讲我们学习了 CMOS 电路故障检修的前3步，下面我们来看第4步 L1084。上一讲我们检查的是 BT1 的这一段，我们再来看5 USB 过来的这一段，重点是 L1084。前面我们检查过了，用望远表的直流20伏测量，这里有5伏，这里有 3.3 伏为正常。如果没有5 USB， 则要查5 USB 过来的线路和相关元器件。如果没有 3.3 USB， 则要用望远表的分明档来测量输出角是否正常。下面我们来看它的对地组织，将望远表选至分明档，红表笔接地，黑表笔测第二个角为400多，正常。如果对地短路的话，一般是主板上的网卡或 SB 的问题，我们可以先拆除集成网卡，如果问题没有解决，更换 SB。 关于相关的知识，我们后面还会进行详细的讲解。这是它对地短路，如果没有短路，先查调整角上的元器件是否损坏，确认没有损坏的话，一般就是它本身损坏，我们更换即可。这是 L1084 没有 3.3 USB 的故障。我们再来看一下第5步 C。 1084输出角连接一个大的电解电容进行滤波 CT6， 如果它损坏的话，我们根据线路可以得知将会导致主板不能开机。它的容量是1000微华，105摄氏度，6.3伏。我们用充放电的方法对它进行测量，将望远表选至200欧。大家注意，这里的档位越小，测量的速度越快。我们将主板翻到背面，这是 CT6 的2个引脚。大家注意看显示屏，从小到无穷大。我们调换一下表笔，也是一样，说明正常。因为主板上的电压比较低，最高才12伏，对电容的要求不高，所以它只要不鼓包落叶，同时有充放电的构成，一般为正常。矮小一点的 TV 电容，只要两端不短接即为正常。我们将望远表选回分明档，我们来测一下红表笔点地，它的一端接地，一端有阻值，说明正常。前面我们说过，经验证明，根据它的颜色深浅，也可以判断是否损坏。我们再来看，这个线路上还有一个787，我们直接测量，没有响，说明正常。大家想一想，如果它短路，是不是也会造成电池对地短路，使电池放电报废？这就是为什么我们有时候即使更换新电池，也很快
没有电的原因。这是 CMOS 电路电容的检修。我们再看第6步 JP9。从前面的学习，我们知道，只有将跳线帽置于第一、2帧，才能保证 CMOS 随机存取器内信息不丢失。而如果跳线帽置于第2、3帧，因为第3帧通过这里的线流电阻 R48 接地，所以会保存不了信息。根据线路分析，跳到第2、3帧并不会影响到开机，只是信息的丢失。我们将跳线帽置于正常位置，而我们根据线路又可以得知 BAT 过来的3伏电压经过中间的第3 R47， 最后到达跳线上应该接近2伏。如果我们插上 ATX 电源，从 3.3 USB 中间经过第2和 R46、R47， 到达跳线上也应该在3伏左右才算正常。好，我们来测一下。中央表悬置，直流20伏档。我们放好电池，然后黑表笔点地。前面我们已经测量了，电池的电压为 2.8 伏，因为它的正极连到第3的正极，所以我们测量第3的正极也应该是 2.8 伏。2.83 正常。再看到负极的电压 2.62 伏，这个 2.62 伏一路经小孔到南桥，也就是 VCC、RTC， 一路到 R47 的这一段，经过 R47 降压后变成 1.8 伏。因为 R47 的这一段跟 JP9 的第一帧相连，那么到达跳线帽上的电压也是 1.8 伏，接近2伏为正常。这是 BAT 过来的电压。我们再来看 3.3 USB 过来的电压。我们插上 ATX 电源，接上电源线 L1084 输出角我们已经测量过，为 3.4 伏。那么这里从小孔上来到第2正极也应该是 3.4 伏。我们来测一下，同样的黑表笔点地，红表笔点这里，也是等于 3.4 伏。再到负极，我们来测一下，变成 3.26 伏。3.26 伏经787滤波电容滤波，到达 R46 的这一段，经过 R46 到 R47， 再到第一帧。我们来测一下跳线帽的电压 3.25 伏正常。这个第3此时负极也是 3.25 伏。我们测一下正极
2.95伏，起隔离作用。通过对这两路过来的电压进行测量，可以知道它们的线路和相关元器件都正常。好，我们最后来看学习几个要求：一、减去3档稳压器输出端没有 3.3 USB 的检修方法。2、用电压法通过对 BT1 和 3.3 USB 到 JP9 的测量，判断线路和相关元器件的好坏